那么 EX 第二弹里面开出来的这个巨型列车，这张卡片也是非常神奇哈。除了可以组成这个奇迹哥查德的变身以外呢，还可以跟其他很多的卡片也组成连组啊，包括很多道具啊，它也是可以进行联动的。我们也都来听一下。